大家好，我们这一组的名字是以武扬匡手忙脚乱加最后一组的限定组，只有今天的限定版。那我们今天的作品是就是鸭鸭流水线。好，那我是我们的就是唐慧邦，然后是我们今天的就梦想家，就是想点子的人。那下一位是我们的文胜。大家好，我是文胜，我是说书人来的。大家好，我是许世军，我是今天的工匠。好，大家好，我是蔡敏媛，我是今天的临时聘来的临时工匠。那我现在是就是来讲我讨厌的事情，就是我讨厌的是说就是乱养宠物，然后不尊重生命，然后没有责任感，然后把这个宠物乱丢这样子。大家好，我是文胜。我不喜欢就是讨厌的事情，就是看到别人抽烟。大家好，我是世军。我讨厌的事情是残忍的对待动物。大家好，我是蔡敏媛。我讨厌的事情就是去餐厅不吃饭，还没吵吵闹闹的而且又挑食，剩一堆食物那种小孩。好，大家回到我们经过一个激烈的讨论的时候，就看到原来每一个同学也不喜欢对动物不公平，所以我们现在就需要把这个食物跟动物如何把它们连在一起。我们需要对每一位食客的生命教育。我们的鸭鸭是采用自然放养法，然后我们会给它吃好、喝好、听音乐长大，然后呢，长成一只健康的鸭子。然后呢，在农场旁边教客人如何挑选鸭子，让他们挑选到自己满意的鸭子。比方说，这只鸭子是有活力，它居然在我手上喷屎它居然咬我实在是太有活力了，肉质一定很好。然后我就是要这一只，然后小朋友就可以在那边看鸭子，然后呢他们了解鸭子宰杀的过程，然后呢让他们喜欢鸭子这个动物，然后呢就可以教育他说。鸭子这么可爱，你都已经牺牲它的生命了，当然要把食物吃光啊！好，谢谢。这边很可爱的鸭鸭是来自我们后方的一个养殖场。那我们这边这个后方的铁笼这边，它每只鸭最少都有100平方米的它的这个笼养面积，所以他们会得到最好的活动空间。那他们也会就是出来做一些训练，就像最近被猎人用猎枪打死的狒狒一样，他会去做拼制，所以他也会在就是地上会捡一些那个食物，然后去做一些训练这样子。那所以我们的鸭是非常聪明的，经过训练的鸭，它的肉质是非常好的。那它经过了我们的鸭鸭流水线这边，它首先会我们这是一个全自动化的设备，那这个设备它非常的便宜，只要20万而已。然后这样我们的投资其实不需要花太多的成本。那这个20万的设备，它可以让你不需要再请就是你的餐厅不需要再请你的厨师的内场，所以你一个月可以省掉7万块的这个厨师费。那我们这个20万，你这样3个月你就可以回本了。那我们这个鸭鸭流水线，它首先会经过我们第一道程序，它会去做一个电宰的动作。它这个电宰是一个所谓非常棒的人道电宰，它是一个就是一个雷射刀的功能。那这雷射刀的这个功能的时候，它会先经过鸭鸭的脖子，它把鸭鸭的脖子整个切掉，那它是瞬间把它秒掉，所以秒掉以后，它的是完全无痛的，所以是一个非常人道的斩杀。那它的整个头被切掉以后，它就会直接放血，因为它的血就会从它的脖子处会去流出来。然后这时候我们放完血以后，我们就去做一个拔毛动作。然后拔毛以后，我们就是进入我们这个大型切肉机，它会把鸭鸭切成3段，然后切成3段以后，它就会进入我们就是烘肉机。那这边有一个烤箱的烘干机的话，它会变成一个像无尘室的部分。它这无尘室是一个无菌装置，它可以帮鸭鸭这边做一个就是所谓的它把它清得非常的干净以后，然后再来就是它会把它烘得非常的香，然后这个大段的肉，我们最后再经过我们的小型的切肉室。那小型的切肉室这边有切，就比如说这小段的。
好，然后最后再经过我们这个就小型的切肉室，然后这边切完以后，然后最后送到客人的嘴里，然后就是一个美好的飨宴。那我们只需要外场把切好的肉片，然后送到客人的嘴巴。所以这一套自动化的流程是符合工业4.0的一个标准，所以是非常划算的一套设备。好。那我们这个整个设备呢，它有几个优点，我大概总结一下。第一是它的整个制作流程都是非常的干净，所以我们的鸭子产出之后的品质是非常好的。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这个鸭子的整个宰杀过程都让所有的客人都看得到，所以客人会更珍惜食物，觉得它得来不易。然后再来就是这样子也可以让小孩都不会有浪费食物的状况。总结就是，这是一间宠物友善，然后呢具有教育意义，能够让大家教育大家珍惜食物，还有辨别健康的鸭子的好地方。我觉得它会成为著名景点的。它会成为一个著名的景点，大家都可以来这里享受美食。健康的美食，然后呢，才可以这边观赏过程啊，然后就是和可爱的鸭鸭互动啊，然后还可以在自己